大家记得小仙跟露比有来过娜娜大哥 T 宣传吗？这场女神卡卡的演唱会不一定是最好听，但一定超有诚意。而今天我也因此圆梦，跟我最爱的广播 DJ Luby 合唱一曲。2018年3月，我在自己的粉丝团唱了他的歌。我不是他，我是我。Luby 发现了我，也转贴了这则影片，于是我们就默默成为朋友。Today， 2019年12月14日，好难念。我与 Luby 女神合体了，我们唱了《我不是她的》，哭腰板板板板板，真的很哭，悲歌就是要这样唱。那这一首歌啊，我觉得就是知道我的人也知道我有出过那一张专辑嘛，对，大家知道那一张专辑呢，也就是我的最后那一张。然后那张专辑里面的一首歌，我相信大家都知道。这首歌就叫做《我不是他》。所以我要好好的唱这首歌。这首歌也是我出道现在已经20年了。